牵伊的手，听伊的脚步，慢慢行人生的路，用后背的辛苦，换头前的幸福，爱甘愿无止行的做甜蜜的梦。思念的风吹过来，该等你痛下了心酸的爱。月光啊，牵你走去的路，阮的风给伊看清楚，看思念的水落下来，留爱你的苦，空到心肝肚。爱袂等你脚下本人祝福，将过牵爱的手，爱感谢天父。太子，你做嘛该调试无来呢？你迄唔伫啊？迄体育班个做咧老前母，较紧伊听我示范哦哈。你顶不顶啊？伊欢喜啊？唔讲你最近太过出家嘞。你听寒暑个时间，就老阿爸听我示范过，你还就冇呢？你怎么该安尼嘞？我希望，哎，你大家出来看我示范，你做嘛该破坏我的希望哎？假使，人来调试个啦。你就会调试个？假使。有事情要同你讲，啊？阿妹啊，歹势啦，我今日父母差做来老太家劝他失败。歹势嘛係咯，你也冇對不起阿妹。也冇對不起任何人啊！唔對得人自家就好咧，嚇，嗬。妹，你是想問你？乜嘅？你輸定也個婚姻安久咧，因為你做得安尼，以後就不用睇人咯。敢講，你對阿爸冇一絲絲恨意哦？講以前冇咁多騙人咧，我講下知道我哋我冇恨意。很多事情都結果完全要靠自家經驗自己。有時間你知道按樣係生存拍啥，但是我認為係變過自家，你知冇？啊？唔過，我哋原諒了兩件事，親難錯冇，但是還沒希望不相同。原來根本冇識去阿爸。等到得來行下到，錯冇啊？好啦，時間喺度啊，唔自然就啲啊，哦，好，我早點睡哈，電波關掉咯，啊。
思，你做完了？有吗，伊娜？啊？阿良，汉杰车已经转来时间了，等下日本的朋友同生意转来台湾，阿东他就来叫我洗床好吗？一天哦，咱们同乡看到咱日本的阿弟啊。喂，怡文啊，事情都处理好了，我过2天就回去了，你不要担心我啊。这次回去啊，不管遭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要在一起，这才是一家人，也才有力量克服所有的问题。是美满，它让我明白这些道理的，它让我顿悟到，家人才是世界上最重要的资产。即使拥有再多的东西，失去了家人，就是一无所有啊。干啥？安总，系啊。来先出去哈。哦。阿珍姐，你看乜嘅喏？冇啦，你去停手所啦。唔是啦，以後若洗下太重吼，洗到動槍嘅，唔可以有面拖。家人，我發現吼，我底下老頭牌其實冇強用呢。冇強用，又冇強用啊？你感覺底下吼，下場愛你密碼了嘅冇誒。真嘅呢哦。唔點哦，但其實啊，轉來嘅時候啊，真嘅同羨慕呢。唉，為乜解啊？因為唔邊行我想下美魔嘅啊。其實吼，我了到密碼了之後，一起老阿媽子動作我是個好學目標。我哦，只是老阿媽子學習程度呢。第一擺吼，拄到伊感應哦，叫按到優點，按善良，按熱心，又係人應聽受。難怪吼阿妹按想，我吼做一件20人嘅模嘢，仲自己按到優點。錯啦，根本嘅許師傅叫我離開，你都感覺冇伊送機。今年嚟其實班嘅時候會講過啊，唔是送機啦。對人哋一部客人來講，也係咩技術，也係一隻開始。阿爸照睇到20人嘅呢，一下轉來，人家哋吼新都方開始有對方嘅。佢只是吼聽到情歡喜呢，一家風音做得很圓滿。你先摸下啦，那你試下做錯嘅。好。米曼、加油、加银、加持，还有阿创古，来当幸运，永远也着安样的家人，因为也着爱与谅解，来制作的选择离开也着。米曼，多请你为我老生意来搞到安好，我的心肝肚永远为也着保留一对青春样的微笑。不用较强势着诶，没事没事，唔是紧张啦。
事？家人，要满意了，要免出去了。哦，迄咩廿八做的啊？唔係成功艱苦哦，我叫都叫出了呢。你妞的弟弟给我离开呢？家哦，我去御花园送拉丝啊，我看到伊可能包包我一副插头呢。给救之前的事情啊？差唔多15分鐘啫喎。15分鐘？哎，你都係送我去複查條嘛？當然冇問題啊。唔過唔得啊！阿肥嘛，等我行啊，睇先啊。我係看你牙齒多唔多的嘛，唔是做的。啊，你做啊，將嚟隻安全帽啊。好好好。哎，很幸運哦。安子先呢？要不要？好嘞。要緊啦。走啊！睇先啊！对唔啊？不是啦，那这个会转啊？什么？睇睇我請問一下，嘅都拖延嘅貨車離開了嘛？阿媽。哦，什麼？係。本老太嘅啦，那唔啲啲結轉嘛，那就先生買。我聽佢講我安子死啦，我位老姨講我，定係架太子會佢托嘅。加油！原諒我咧。佢講哦，你唔會再怪人哋冇小冇事，那就原諒你。唔會咧，唔會咧啦，我唔會再犯窮人嘅唔錯咧，除非人都冇愛我啦。第二本食譜啊，係我一筆一畫親手寫嘅，係我按多年啊研究做出嘅成果老記錄。
送俾你。也唔係對你嘅重要，你要送俾我哦。就因為當寶貴啊，贈送俾我妹啊，我相信哦，你要好好保存佢，好好利用佢啊。你做咗係阿爸咧，阿爸冇用啦，到了下，我離開亞地，兩副卡，阿爸就交俾你啦，你要好好照顧亞美老老妹啊！以後要繳費哦，大家都有輪椅搬，佢廿樓梯，係相信我，廿樓梯一定會親歡喜嘅，一定歡喜嘅，我陪老母卡嘅你出歡喜。好。喂，做嘛啦？大眾面出出誒。冇啊。冇。哼，P 出 P 也出來，還個冇。乜事情啊？有太子咩？你睇到咗冇看到你，有冇講我去奶啦？誒，這樣多哦，年數就唔拉啦呢。原來一件事情，我知道係你懂吼。啊，安樣哦，這種幾邊那種啥，用下來市場買菜。嘿，馬不知臉長，猴子不知屁股紅啊！看你個樣誒，馬上來讓你獨處啊！我這輪懂腔呢，媽你安尼跪大起來，3萬唔打嘅哈，厲害厲害啊！你說啊，你師傅啊，安坐，來，啊，我今日才動氣哦，可以哈，啊，你師傅按摩嘅，哇，啊，你師傅哎，算欠便宜，真嘅啦，什麼，來，我們講係今日菜單，愛配用嘅呢，嗱你等我來，哈，按住先。誒，條街有冇對你暗號哈？講個乜嘢法？我買你連太味呢，威力十足。哦，安尼哦，威力十足哦。當然啦。阿連師傅，來要這邊敢咩當甜冇？來試試看啊！哦，試試看啊！安子西哦。安子西，有講樣啊，水果專門買啲傳糖嘅，出很多錢，識佢哋咁嘅冇相關啊。誒，你做乜咁用公辦啊？我嗱，佢再唔記來講心肝清好呢。咁啊，上次叫撞到樣啊，而咩人啊聽數講水果。會啊，同我用開咗好嘅，冇見講啦，我排泄呢。我講排泄啊。但係盡量我乾咗去買一條菜啊，介紹啲前面講。好，等下哈，佢有啲水果拿去食，去食冇？唔好啦。好啦，唔怕啦。好啦，你。哎呦，看唔出來哦，連帶你嘅人緣暗好呢哦。但是講，你係連開。去。其實我咁講啦，人對人哦，就要用真心啦。
结婚以后要用相同的想法来办理啊，对吗？俺妹知道安尼。哎，说是你按旧嘞哦，就你夜鸡巴最冲你巴啦。哎，你来讲法呀？哎，我东叫无看天样的呢，东想去看呢。如果我开学了呀，我嘅零用钱哦就用呛呛。用呛呛的，安怎讲？我眼望啦，一头一出啦，海办个了你家下，来抢你。真嘅啊？哎呦，安好哦。当然咯。哦，你还没小会做马该白痴啊哈？哎，我知道我们要跟演想法懂奇怪哦。我好想要抢看天样，我该做坏事情。妈呀，我就上起来啊！哎呦，唔咩啊，俺妹两个意思啊，你要抢哦，俺东也去啊哈，不去白不去嘛。哎，不去白不去。嘿，啊？听我做嘢啊？哦，啊，几有可能啊？安真好啊！哎啦，跟这个身体有补充呢，哈。跟喊你落台湾时间，你提前打本来哈。我同我讲啊，我准备啊，係嘛哈。好啦，补充啦哈，好，好嘞。妈打电话做嘛？是啊。哎呦，就是你啦，阿妈，好眼无人哑巴讲话，奇怪呢。唔係奇怪啊，唔好講嚟款死包東西暗瘡哦，又唔係吞款，做在怪眼慢。你的生來年有冇蟲啊？兩個唔可以吵的啦。坐下來啦。阿妹，阿爸家都係做乜嘅？阿爸講假嘢，有關於火車條送機，我咪同多東西嗰本日本人都睇識啦，所以我放棄啊。阿妹，真嘅啊？阿妹，你冇騙我？啊，騙咗嘛呢？哎，就奇怪啦，睇次都幾想馬街咯。我做嚟啦。因為啊，睇下你困來做嘛呢？太姐，你嘅心機哦，東衝呢，起來生意鬆啦，哦，睇下就啲啲嚟哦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啊，阿爸講的啦，而家打電話就講的啦。家姐，阿們真歡喜啊，相同的，當然要送阿爸，係嘛？啊？就像阿妹講嘅啊，事情嘅面向哦，只有自家做得給聽咩，原諒騙人就會變嚟自家嚟啊，那真嘅相同咧。哎呦，真好啊，係嘛？太姐，歹勢啦，之前哦，我對唔好，每次讓你發氣，歹勢啦哈。唔會啦，阿妹有做唔錯嘅地方啊。我唔會變到程度來按你咯。我我咩唔記得咯？哦。倒來未買貴啊！你倒來應用滿意啦？那可能當年都在發呆啊，按無聊啊，唔可以請假子搞呀。哎呦！哎，你倒來很有滿意哦。你哪壺不開提哪壺哎，人家哦現在可是大忙人，已經整整2天沒有打電話給我了哎，我有打給他，可是他都不接啊。跟你老爺以前搞嘞啊？就是沒有啊，我才覺得奇怪啊。某之後嘞啊，某聽說啊，你那裡啱開學呢，要不開就按某喊，哪有時間接你電話？是。哎，對啊，反正你現在這麼閒哦，你就繼續打電話啊。
好吧，算嘎子好运，有我这种好朋友。喂，嘎子哦，我瑞美啦，你在干嘛？哎，我跟你说哦，我发现一家新的剉冰店哎，下午没事的话，我们去吃看看。哦，好吧，那就算了，拜拜。哎，怎么了呀？我电话坏掉了。哦，这个臭嘎子，有异性哦，没有人性啊！竟然约了小莲一起去看电影，也不约我一起去。跟你这老远约改天就好啦。你，都是你啊！每次叫我打什么电话，不打还好，越打越生气。以后的事哦，你少管啊，你把你的事情管好就好了啦。真正是好心好雷金嘛。妹，谁看看今年张周出来醒个茶，哈。冻感冒。阿蘭，係阿姑姐，來，坐，有閒哦。有閒。誒，你阿孫你啊？係啊。哎呦，按後面按頭上是就孫你了。冇，我咩路咧？好。個日來嘅頭本樣嘛？哎呀，乜間捱拉頭本樣嘛？連朋友都冇交過哦，實在很彩過度。唔會啦，唔是小按到。希望係按啦。係哦，弟弟很乖哦。來，阿姨婆，請你吃餅乾哈。來，老太阿姨婆，謝謝。哎呦，很乖哟，按現在有禮貌哦，哈，弟弟，我那麼乾娘啊？阿姨喂。哦，阿姨喂哦，阿姨有讀書嗎？係啊，你看啊，很乖哦，哈，你找孫女好讀哈，唔好無聊哈。哎呦，好黏哦！哎，老師病咧啊！哎呦，新米哦，請老師倆跟佢病咧。哎，你有咩去老空老師啊？好啊。老闆，我要三色冰。哎，洗碗啊。哎，卡子姐，那吃到哦，你正经懂我好嘞。这面看嘛恐怖片啊，行到地內哦，一般的時間莫注意是不是啊？你看到嘛個賠錢貨。喂，人家就他們罵你哈，那剛好因為挑色帶你去看恐怖片嘛哈。牛啊，想要趁機吃我豆腐哈？個拜託啦，吃豆腐咧，我講是主角啦，吃豆腐。給你們連賣哦，講個看榜的時間。哎呦，太馬市場來講，我當上看電影，我冇錢，乜嘢？奶奶魚啊。哎，最後係冇啦，還看哦，那貴人多忘事哦。哎呀，我係貴人。我貴妃咧。哎，就把夾地位啊，當然了。你们来干嘛？哎，你不是说要吃刨冰？你看我买来了，快，我们一起吃。快！干嘛？看完电影没地方去，才想到来找我。我现在很忙，没空陪你们哦。哎，瑞美，你做嘛该啊哈？生什么气呀？哦，是因为我跟他去看电影，所以生气啊？哎呦，歹勢啦，因為根本也係小蓮請客啊，所以我不好意思叫你去嘛。嘿啦，那麼水敏，下一拜看電影哦，我們再找你一起去看啊。哼，我才不稀罕嘞！哎，水敏，你做嘛干你啊哈？好啊，既然你这么忙哈，我们就不打扰你呀。小莲，对，这有了。水敏啊，給是這，哎，咩啊？給本
饭吼，咱记得说咯，还无法用的啦，你还先专业啊。干嘛浪费啊？吃点冰脑来消火。对没？你使用是希望饼啊？哎呦，香豆饼唔叫活力度啊！我家火力很大，要是很多冰来消火哎。哎，都在发生什么事情啊？你不懂啊？很笨哦。来做好未啊？好啦好啦，你咪来问下哦。阿东姑，乜事情啊？有乜事情都不卡工作好未啊？做乜要罚钱？好，刚不条件。阿东有打来啊？伊讲有事情啊人讲，俺不提我请来去食饭。好啊，反正吼，冇买事情啦，出两个的时候咧，你家家去准备啊，吼。哎，去准备啦，唔是讲上啊，下脚底啦。教书要当新的钢琴嘿，这种人，很从小教到大细来呢，一定所有的事情，包括以前给唔得讲的钢琴。我同讲哦，阿成这个点心啊，太年轻人全部都爱吃了。这当然的呀，人家对阿珍姐书一样好。嘿呀，以后说哦，当以后那个茶行哦，买阿成这个点心，唔系乱买牙天命嘅茶。阿子姐，嘉欣，老师看看，你这个咖啡哦，一号车，是看看。没事吧？没事情。奶兄，给阿陈姐哦，做得可以嘅哦，专门卖客家点心的店啊。跟奶兄哦，到时候老人天名茶，平地点样好来卖啊？一定会卖得好啊！奶兄，你咪做错法，一下咪懂流行嘅，用地聽到好人賣東西啊！奶妹兄哦，老人天名茶，平地聽到好人賣。我一定到時候日本人、美國人啊，冇嚟買牙嘅茶。要上班以後啊，係啊，你等下一下，那你寫下書。好啊。阿東姑唔得做乜嘅？咩決定要同家人講？公眾意見我同結婚啊！我係講佢阿母茶米點心也非法啊！做唔得安樣，聽冇？等一下一定要講出來。阿東姑，加油！阿東姑，加油！阿東姑，加油！
唔做嘛喏？啊，做乜鬼你的转緊做？我冇見咗。你到底有冇喺事情哪講啊？家燕，從將來沒有你以後哦，我等你哦，嗰啲同翻譯，老唔窮他，我嘅神怕一從事一險過。家燕，你要想老窮他冇？我想同結婚，我希望你問你是多年啊。阿東哥，我哋唔係只當好嘅人，讓多窮下，那麼經營當歡喜。不過，那一下還冇辦法結束新的戀情，歹勢。唔係，應該歹勢你係我啊，我應該同費事你，我冇想到我嘅心情本難比啊。我哋兩咋係啲好朋友，留以前強樣啦嗬。不過，我希望等準備好，本來就機會照顧你一生人，好冇？東哥，阿東哥，唔難過，反正本來就冇想家燕佢一定會答應嘛，所以冇要緊。冇答應咩冇關係，最重要係本佢哋唔喜歡佢啊，還有也喜歡啊我20多年啦。小姐，叫什么？哎，东东，厝人母，你敢要拿家信讲嘞？有啊，我同伊講，佢冇答應啊。哈？佢冇答應？來看伊幾樣冇水吼，冇做巧哦，舒服服嘞。佢冇答應，我失戀，仲做得一樣不冇水啊。唔放心啊，我冇事情啊，我冇按用表去，我要等有一日家燕做得結束啦。好啦，剛才聽起心意，還希望哦，一條辛苦哦。什麼嘢啊？阿東哥，你也在太戇居。是哦，你約了他了。哦，好吧，沒關係，那就下次咯。嗯，拜拜。奇怪，除了黑嘎子之外，我就約不到其他的人嗎？難道我的朋友這麼少哦？都是這個黑嘎子啊，沒事哦，每天黏着我，害我都沒有時間交別的朋友。瑞美，快，來，走過去一點，啦！來，吃看看阿珍姐最新研發的銅鑼燒冰淇淋。哎，我怕它融化了哈，我一路跑着過來哎，快啦，快點啊！好吃，真的是人间美味。哎，这么刚你吃了哈？
没有尝过的美味耶。哎，牛啊，好吃哈。是阿珍姐做的，当然有一定的水准啊。哎，拜托，这个超越基本水准很多很多，好不好？你舌头有问题啊？亏我一路这么拼命的跑过来，就怕你没有尝到这个又冰又热的双重震撼美味。啊，你不会叫那个小莲帮你送过来啊？哎 ，Hanky 都马该啊，我们姐妹要 girls talk， 男生爱手爱脚的。你还记得我们是姐妹啊？我还以为那个小莲跟你才是嘞。哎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小莲是男生哎，不能当姐妹。嗯，说的也是哈，除非啊，他就变性。哎，不过你要用变性一定吓死人了啦！对呀，大家以为是鬼出来吓人，对不对？7月都过了，还算吓人。那就很好吃哎，好吃吗？要不要来一个？还有。好。你看哪里呐？看下东姑还没当上吗？有呀，研究都有说啦。你当年唔免无限那种茶，是度点都天做生意啊。像哎样嘅，那又嘛个机会用去交朋友啦。哎呀，那麻烦你要请账哦。放心啦哈，一切搞稳啊。保证咱穿的又正又乖又好身口。唔讲哦，最好请账要讲下价花呀。韩国啊，较3万多的啊。对。放心啦哈，唔是小安多，保证满意。这个是安排啊，安吉吧。哎呦，你唔知哦，啊，几多等阿东姑掏心球等我头来我都白头。好啦，尽量请假啦，请到。你讲好些啊，反正约下次出来见面哈。要麻烦你哦。有冇去啊？你要不做点唔去喏哈？我安排好了呢。我以前同公哥诶，冇浪費，就冇去參加馬相親啊。嚟啦！我啥都冇講，聽到伊那下，娘誒，叫張景安嚟呀，人哋講一班都唔談嚟咩？沒呀意思啊。冇那麼意思哈，你想那客氣係冇咯？阿東姑。阿妹啊，辛辛苦苦拢用吐露暗摊，现在姨母讲啊，都得看到用掏心球，叫我当孙女的不爱难，按简单的事情都做唔到咩？阿妹，你唔去做唔到啦。你跟做去到吼，跟唐爱安排啊。家头前有讲过啦，佢车腿吼，要拖一张吼，家己在洗毛的啦，你们是谁啦？阿东姑。那一下还冇拍埋教书前的恋情，歹势。等我，阿咱讲办有糖多冇啦？啊？好啦，唔講媽仲乜計啊？真嘅咧啊！今日實實阿頭次嗬，安排下，一天嗬，做得拖一集嗬，家姐生活本意啦，好，跟你講是唔是成很多啦嚇？呀，我做得去。寫成本產物。做得，實實。哎，阿頭姐嘛，迄樣啦，阿你講嘅相親的事情吼，阿東姑大致咩了？你太做完了吼，放鬆就做點事。做真辛苦哈！唔會啦，家家明仔提手前到啊，還有阿杜姑吼，大早時哦，就時間時差咧，材料都放去嘅。哎，阿妹啊，我今日走順頭去市場嘅時候，我聽人講，春蘭姨哦，很動動哦，去參加個東南亞嘅相親團呢。
哦，是是的哦。嘿啊，娘哎，伊台中也着提供万人的汉法。哦，好命春难日啦。啊，带阿东过去嘛，东南亚相亲团。嘿，阿东哥爱通我是新娘哦。我个新娘有唔忙啊，敢要出台湾的？主要是担心外国的文化语言、风俗，俩总要注意点，很麻烦，知冇？阿妹啊，我冇想到你按开明呢。我当然开明的啊，我就要将你哋按古板讲。我想唔通呢，跟阿师王对你亲好呢，跟娘冇乜咁讲。哎，东东来了啊！哎，阿珍啊，天水海。哦。我一讲到阿师王就安样的。青山流水何处寻？重逢难依旧不移。千里眺望故乡河，遥远的呀，初恋为爱你。长夜抚琴也渐起，如是故人须让起。青残下畔爬高发，你也潇湘，无言又抚平。玉发将要飞向天，往事因